大悲咒念得准不准，每个人翻译都不一样啊。但是你的心态是最重要的，所以这样各位念的众生的苦，帮助他们，特别到处去洒甘露。这段时间，各位这个水上供下是念很多咒，走到哪里啊，到处喷。所以像我去市场，就我虽然戴帽子口罩，哎，海涛法师啊，我给你留只鸡啊啦，对不对？下回我要换装，但是你总要去做啊。我认为每个地方，各位住在新店，各位你住在板桥，各位你住在宜兰，那边总有夜市啊、超市啊，对不对？有苦难的啊。然后呢，你就用完晚斋以后，可以走1个钟头啊，对不对？这个是我们的网课，网课要念在有苦难的地方啊，所以菩萨成佛一定要到有苦难的地方才可以早成佛，一定要在逆境的地方才可以早成佛，太舒适的环境里面。就像我每次在大雄宝殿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弄2个孔去。但是如果我去助念了，去屠宰场，我越念越大声。哎，我师父说，对的，你去吧，你适合去修这个的。所以啊，你要在痛苦轮回的过程，你才会更精进。所以外在也要8条戒律约束，为了要利益众生，更要约束自己的身与口。第一，不杀害众生；第二，不偷盗。第三，男女之间全断淫欲；第四，不妄语；第五，不喝酒；第六，不香花、璎珞、香油涂身。天气冷，各位就不要穿羽绒的啊。这边特别，因为我们都知道它杀得很厉害了。有些人可以做到纯粹没有羊毛的，更殊胜啊。第七，不睡卧高广大床，不歌舞娼妓。第八，过午不食，离非食食。所以，由是身口意三业道清净，成为出离世间之正因，解脱生死痛苦之根本。汝等今者一一闻之矣。古人如法禀受佛。能如法受持。护持生命电视台，就有如在护持十方三世一切佛法僧三宝，所以期望各位把生命电视台所听到的教法，运用在您的内心里面，达到无我的空性，达到慈悲利益众生，更要随时收看，随时护持生命电视台，就是护持三宝。护持账号19965232。19965232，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。手把青秧插满田，低头便见水冲天。六根清净方为道，退后原来是向前。多年来，因为花莲台东地区呢，总是这个地方离台北比较远，交通也比较没有那么方便。希望有一天能够来这个地方，跟这个花东地区的僧众能够结个缘。那今年呢，刚好这个新冠肺炎的疫情啊，我们北中南的各地区区的斋僧大会呢，等于都是停止举办。也因为这样停止这个群聚啊大型活动的举办呢，所以才也促成我们多年想要到华东地区来举办斋僧的一个成就。我今天的最
最高兴的能够看到那么多师父，我真的心里这样欢喜出来，很非常的快乐，快乐都差一点就流眼泪，因为大家呢看得起我们台东的地方，台东的地方很少，师父们要在台东啊见佛是很少，所以啊，有那么多的师父来到我们海山寺，第一，我真的我今天是已经跌倒过两年多两三年了，所以没有办法跪下去。所以假如不是这样的话，我一定向各位叩头感谢，到这边每一位法师都是非常优秀的、哦、非常优秀的。这一次的动我斋僧到这个台东来办，他们所有的寺庙还有所有的、佛教团体，大家都很团结，很花心、哦、很欢喜的、哦、来帮忙这一次的供佛斋僧。这一次也很感恩我们、生命电视台的台长海涛瓦斯，还有我们生命电视台所有的录影团队，还有所有的、哦、差不多有200位的义工、哦、来花心帮忙、哦、我在这里也代表的功德会、哦、感恩这一次东部的奉生所有的花心的、哦、来应供的法师，还有参加的所有的义工菩萨，祝福大家感恩阿弥陀佛。新闻，舍身救人的大象。师父，姻缘要抢我的爆米花啦！姻缘，不可以抢阿布的爆米花哦。师父，我已经给姻缘两颗爆米花了，他还要抢我的，而且他是狗狗，又不是好朋友。阿布，姻缘是过去的果报才升为狗狗的，现在虽然跟我们有所不同，但是就本性来讲是和我们平等没有差别的，所以我们不可以看不起它，并且要学习善待一切动物。然而有些动物也有让人们尊敬的菩萨精神呢、啊、在佛陀本生的故事里记载着，有一回菩萨转生为一只大象，他居住在一片浓郁苍翠的树林里，在离树林不太远的地方有个深不可测的湖泊，湖泊四周则是不见水草的大沙漠，大沙漠之中飞鸟绝迹，人烟罕见，于是这片树林就成了各种动物自由生活的乐园。有一天，大象正在树林边散步着，忽然间听见不远的沙漠中传来人类的声音。哎，怎么会有人类的声音呢、啊？哎呀，不行啊，我走不动了，走不动了。是啊，哎呀，不行了，我也不行、哎。他们的声音那么微弱悲凄、这些人要不是迷了路，就是被国王赶出来的罪犯，我应该去看看。于是大象就向沙漠方向奔跑了过去。
到了沙漠之后，果然看见一行人迈着艰难的步子向树林这边走来。你们看，前面有花草树木，那一定会有水源，有飞禽走兽就会有吃的喝的，大家撑着些啊。这群人看见前方的树林，都打起精神，互相搀扶，互相鼓励，渴望着快点到达这个地方。眼看树林越来越近，忽然一头大象出现在他们面前。别害怕，我不会伤害你们的。你们为什么来到这荒无人烟的地方呢？大慈大悲的象王啊，我们因为冒犯了国王，所以被流放到无边无际的大沙漠，又累又渴，实在是走投无路啊。你们一共有多少人呢？我们原有1000人，但在途中饥寒交迫，饿死的或病死的也有200-300人了。这些人已经这样的饥渴疲劳，可是越过沙漠还要走上几十里路，既缺水又缺粮，怎么能走得出去呢？如果让他们住在森林里面，那么又要吃什么呢？大家别丧气，在这个山脚下有个盛开着莲花的大湖，大家可以顺着这条路走到那里去喝水避暑，恢复体力。山脚下有一头才刚摔死的大象，你们可以用它的肉充饥，用它的肠子装水，这样你们就可以顺利走出沙漠了。听了象王的指点，众人高兴地欢呼着，然后就跌跌撞撞地走向湖泊。然而大象就朝小路直奔上山顶，并且向天祈祷着，为了拯救濒临死亡的人们，我愿意献出我的身体。象王说完，就从山顶上跳下去，摔死在山脚下。而这群人因为象王的指引，都打起了精神，来到莲花湖畔，看见清澈的湖水，他们高兴地开怀畅饮。休息一会儿之后，果然又找到了一头刚刚摔死的大象。大家看，这只大象好像是刚才遇见的那只象王啊。那刚才巨大的吼声就是象王摔下来的声音啊。象王为了救我们牺牲了自己宝贵的生命，哎，我们怎么忍心吃他的肉呢？是啊，那我们也应当好好安葬象王，以报答他的恩情啊。是啊，是啊，是啊，慈悲的象王啊，您太伟大了。各位，请听我说一句话，事情既然已经如此，难过也没用。我想我们应该成全象王的遗愿，遵照他的安排去做，否则象王首先的壮举也就没意义了。听了这几个人的话之后，大家也就忍住了悲痛，遵照象王的嘱咐，最后终于顺利地走出了大沙漠。阿布，你们在做什么？师父，阿布在学习布施啦。你一个，我一个，哦，你一个，我一个，你一个，我一个。在世时我沉沦，佛灭度后我出生，忏悔此生多业障，不见如来金色身，人生难得今已得，佛法难闻今已闻，此生不想今生度，更待何生不辞。